巴黎奥运除了赛事和运动员，传媒和记者的访问报道都是焦点之一。今年无线就派出了方力申、黄翠宇、何振贤、庄远晴和陈明泰远赴巴黎报道赛事。日前就有网民影到方力申在场内采访运动员的一幕，好像力为电视台抢独家。有网民就惊讶，艺人形象深入民心的方力申竟然做埋体育记者做采访。有网民就附话 TVB 有很多跨界的，而且方力申仲是游水教练。另外都有不少人大赞无线今年好薄好劲。现年67岁的名媛谢玲玲在1980年嫁咗俾超级富豪林建岳之后就此息影，两个人至今离婚28年。最近谢玲玲在北京扮演华丽的皇后，着住一身金黄色凤凰朝服的佢霸气十足，有不少网民都赞佢散发出由内而外的贵气，简直就好似皇后本人一样啊！事实上，谢玲玲离婚之后获得4亿的赡养费。好有商业头脑的他投资房地产，成功将身家越滚越大。现时他独居在九龙塘，市值大约4亿，近6000尺的独立屋，生活无忧。古天乐旗下的武打明星罗浩铭一向都出名打得，还做了幕后动作设计，但原来他连英文都很流利。早排他去了马来西亚做事，得闲就拍下片摆上社交网。What's up, guys? My fourth or fifth day in Malaysia. Today's my day off, and I'm just chilling at the pool by the hotel. It's damn nice, guys. Pretty nice. 有好多网民睇完都好震惊，原来佢英文咁好。其实罗浩铭并唔系一味净系识拳拳脚脚嘅动作人，佢毕业于温哥华西门菲沙大学，修读犯罪学。在入行之前亦都曾经有学校收了他读法律系，但他最终都揀了自己的理想。不过就一路都很多人定型了他只是一个识功夫的老粗。四大天王之一，现年58岁的郭富城成成多年来无论样子或身材都一直 keep 得很好。日前有网民就在铜锣湾某一间面店门外面偶遇郭富城，还在社交网分享了他和郭天王的合照，曝光了原相机之下郭富城的冻龄靓仔状态。不过他的身高又再次成为焦点了，网民又讨论郭富城身高之谜，认为他没有公布的171cm 那么高。方文慧为香港赢得今届巴黎奥运第一面奖牌，夺金之后一班传媒都争住采访他，但在围访期间 ITV 的记者就示意方文慧戴上耳机和李丽珊对话，但因为环境太嘈杂，方文慧都听不清楚耳机的内容，又没办法兼顾现场记者的访问，最后只可以讲完多谢就被工作人员拉走。 FeelTV 的录影厂主持丹尼尔都忍不住说，辛苦晒啲行家，都是啲技巧嚟嘅，都是啲战术啦。在场上场内其实都好讲求战术，又话呢套战术之前都用过㗎啦。提提大家，香港另一号食玩飞频道有好多深圳酒店住宿介绍，最重要是有 Trip.com 的独家优惠码，无论是订深圳定是日本的酒店都可以悭成 5%。 连结呢放在资讯栏，精打细算的你不要错过啦。转了做职安真汉子的张志恒，连日来都有到地盘开工，他今日更加发限时动态，罕有敢公开道歉和承诺会还钱。他叫大家给点时间，他只是新入行做地盘，人工只不过是啱啱够屋企的开销，当他稳定一点的时候就会开始还钱。他之前没有一份工做得长，希望今次是真的啦。恭喜 Eason， 他在27号分享了影片庆祝自己50岁生日。他在6月的时候晕低了，下巴撞了落地，搞到腮骨骨裂，还令到演唱会都延期。但看他块面已经见不到疤痕了。他写话，我愿望可以将这些温暖分享给暂时失意的你们。好，收到了。最期待的画面出现了，曾经讲过不会再演 Iron Man 的罗伯·唐尼将会重返 Marvel 的电影宇宙。 Marvel Studio 在圣地牙哥的动漫展上面宣布将会开拍复仇者联盟第5和第6集。
现场亦都出现了一班穿着斗篷、戴着面具的神秘人物。熟悉原著漫画的粉丝当然知道是神奇四侠的超级反派末日博士军团的造型，而当末日博士除低面具，竟然就是罗伯唐尼，令到全场观众不停尖叫和拍手，表现得很兴奋。但网上亦都有不少人认为今次 Marvel 有这样的安排，相信罗伯唐尼演 Iron Man 的机会应该很微了，元祖复仇者都很难再集结了。大美人李嘉欣自从同老公许俊亨结婚之后，就阔别荧幕演出多年。日前李嘉欣同老公一起去到红馆看郑秀文的演唱会，由现场记者所影到。李嘉欣当日穿着粉红色间条上衣到场，简单得嚟又不失气质，保养得宜。而较早前亦都有网民报获到李嘉欣现身在某个食肆，仲穿着同一件的粉红色间条上身衫。他还和粉丝大方合照，展现了亲民一面。自称是蜀汉丞相诸葛亮第63代后人的诸葛子期，2012年嫁了给薛氏家族二公子薛家麟，任务得以永升成为豪门阔太，经常去旅游，相当识探世界。而近日他就以诸葛子期为名，在社交平台分享影片，见佢都仲系有当年明眸嘅风采，亦都令网民惊叹，依然 keep 到当年纤瘦嘅身材。但亦都有网民留意到，佢系用内八字嘅姿势行路，令人忧心，系咪有健康问题？一年五日的香港动漫电玩节2024日前开锣，不少艺人都有份出席。而罗旭儿、林子毅和苏海伦接受访问的时候，罗旭儿就说自己去动漫节有多年经验。哎呀，20年有多了。你出世那时候已经开始来动漫节。在阿妈抬住的时候已经来动漫节。即是用在个 belly 入面。没错没错没错。动漫世界世界。我就應該由中學時期嚟動漫節到依家啦，玩 cosplay 今日都睇到我嘅造型，都其實玩 cosplay 都玩咗10年有多啦。睇嚟我資歷最淺啦，我應該好似第3、4年嚟啦，第一次 cosplay。而羅旭兒表示主要嚟宣傳新歌，仲承諾會派福利。今日咧，我就係 cos 呢個 Yuki 羅旭兒啦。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為今天我都是宣傳我的新歌《日落時》。如果我首歌的 MV View 數度達到150,000的話，我是會出一個熟吉他版本的我首歌。有什麼會幫助一些可能性？可能這個吸引力是否會大一點？雖然我沒什麼身材。OK 的，即是熱狗那些，那些死故事那些。哦，是啊，是啊，那些都吸引。OK 的嗎？我有呢啲榮意咯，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嚇，咁失陣嘅，20萬啦，20萬。